小姐，小姐不可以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别伤心，小姐，小姐，小。美娟儿，你是不是弄错了？好像我没有点这个包，又矮又胖又找不到腰，虽说有点可爱味道。小姐，你是谁家的城堡？请你靠边坐坐好不好？当到电视真的看不到你说的话和你现在哪里？我每天都在想你，想念你身旁空气，想念你坏坏眼睛。你现在哪里？我每天都在回忆，回忆搞笑的相遇，回忆悲伤的结局。哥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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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哥你在哪里？哥哥哥哥哥哥我想你。小姐，小姐，小姐不可以，小姐，小姐，小姐别伤心，小姐。